咱即马来所在是报道的大街啊，中华路。这条路一直去叫做中华路，全部足侪人咧卖肉丸啊。这啦，规条街啊咧卖肉丸的足侪。报道肉丸鱼啊，这间肉丸鱼啊，在地人评价袂歹哦。世代相传，每粒25元。肉丸水 Q， 这公庙靠老饭一间。这摆做肉丸啊、哦？你煲汤啊？哦，你煲汤哦。哦哦哦。会煲啊？会较煲迄个蔬菜。对啊。啊，做啊煲一个汤，啊，落去钱安尼较袂破皮个地方。对啊。哦哦哦，是这样。哦，谢谢哦。还佫加一个 Q 啊？啊、哦，所以啊，但是讲一个祖先就对啊啦吼，啊分两个就对啊啦吼，分几做分几杯，了解。百万发啦，发啦发啦，百万发啦，百万发啦，每粒18元。啊，这店长请大家来。报道吃不了啊！这间原来就是报道有名诶，报道吧，原生啊，创始店呢。隔壁啊，注意甲看，黄水丁三明治，这是创始店呢。原来是伫报道开始的嘛。吧原生啊，是报道吧原诶创始店。啊，伊边啊，黄水丁饼店嘛是创始店。红水丁唔啦饼好食，三明治嘛真好食。不过即马是咧讲肉丸，唔是讲饼。若要讲饼，也有抓起来啦。便利商店隔边啊，有甲你写讲，报道的肉丸是安怎来，真用心哦。范氏肉原生。报道肉丸听讲是第一代范万基所创作的。啊，肉丸生就是后代范林清所创，我这装潢一定跟我以前来的时阵拢无同款咯。这间我做啥，就曾经采访过，过一摆看看，嘛未歹。是啊，因为我也经，所以我今仔选的是肉丸水啊。其实肉丸生啊，肉丸水啊，这拢是兄弟啊分出来。来吃看伊和肉丸生啊，有啥物无同呢？哎、欸，你这不是用煎的是？是用炸的啊。啊，这个炸是用快火炸，炸可以炸比较酥吗？我不知道跟彰化不一样。我、哦、跟彰化市那边不一样。对，是啊，你这个油是保温还是炸用的？你可以炸也可以保温，就是先炸起来以后。啊，因为你也不可能让它一直炸着嘛，我们都会用小火让它保温，会维持它那个肉圆的温度。哦，维持肉圆温度，所以用小火也可以温，也可以炸就对了。哦哦，了解。啊，锅爆。破的，如果因为那个手挖的还是会有一些小破洞，就会用那个补起。哦，用这个补起来，要炸之前嘛，哈、哦。对。哦，是这个。啊，这是先吹好的嘛，哈。对。啊，吹好的先。要挤进去再先搁裹着，哦，然后再放进来。对。哦，了解了解，谢谢。啊，这是我的豆腐。听讲阿水啊，以前听讲啦吼，阿水啊，以前是咧，我主要是迄个豆腐跟这个贡丸。不过我以前我听人讲，以前阿仙啊，哈，肉原生啊，是，他是那边是大哥的啦，阿杰肉原瑞是弟弟的，他听讲大哥呢是专门来做那种肉丸啊，弟弟呢是用汤啊，听人讲是安尼。来，咱来看这个。有人讲大哥阿兄啊是专门咧做肉丸，啊弟弟阿水啊专门咧做汤，啊唔知有影无？嗯，安怎？
いいですか？いかがですか？うん、おいしかった。我没翻。啊？啊，没有肉圆生比狗给力，刚刚了。没给呀。啊。享受当下的喝啊。享受当下的喝。啊，其实就是老实讲，就是迄个，即个啦，恁甲大人无同款，大人用吹，即是用钱，即拢无同款。这汤有两花椒啊，你要香香，那么美味啊，对我来讲是美味啊，你要香香的味道。啊，这个、肉丸嘛，大概。摸到的肉丸都是这样做的啦、啊、大家差不多啦、啊、看人啊，看人的口味、啊、哦，老头家也会吃舒缓的他这个蘸酱啊，他这个蘸酱有点么咸有点么咸嘛、嗯、所以 口味怎么不同款、啊、哦，口味都不同款是这样来的、嗯、我说他的那个汤也是这样这么咸啊啊，伊个素心汤咁明显，小可啊，小可安尼啊，嗯，哦，就是，嗯，舒缓袂歹啊，肉丸嘛袂歹啦。